什么打牌全靠瞎猜，整天装傻卖乖，输了表情吃在。干得漂亮，诈骗分。保持状态。洗洗还能花，得了钱。诈骗分。说完了是吧？还有多少？嘿，我给你耗够。用一个随从换一枚铸币，别急。海盗纳迦宇宙。老姑有点卡位置了，一口没加上啊，有点卡。百贝克的小姑娘，就是这样，你现在全场领先。这有个风怒吧？有没有风怒的选项？知道有附身，然后有顺盾，有嘲讽，应该是有个风怒。有可能能做出一个风怒生的狂战，这个狂战不太好养，就是。干得漂亮！哇，大哥你这样有点恶心人了啊！怎么能这样呢？我们是蓝队，对面是红队。意念上有点高，这些随从不太讲究。啊，现在下去操作量很大。来。这个区域禁止入内。哎呦，门牙相接，还要穿金戴银。哎，三连重要还是那什么重要啊？然后3连碰6都不知道碰什么。门牙相接，还要穿金戴银。那家伙破坏力惊人。哎，随便一点到就是啊，不点不到就算了。不懂了，因为我风险太高了。这里风怒给他，操纵给他。嘿，我给你耗够。走个谁？其实应该走这个纳迦可能好一点，有个小狂战可能好一点。嘿，我给你耗够。这样吧，可能应该走纳迦好一点。但那个狂战其实也养不了多大。能否保持优势？把奶奶给踢了。你这样打我的话不是没了吗？你不劈奶奶玩个蛋，你要么就只打6血是吧？我这样到底是。什么东西？用一个随从换一枚铸币。护甲被人打15胜10。能招人的时候要尽
点亮着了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！干嘛？出去！进来！好后。玩意儿是什么？不管了，炸了！ She says that she's never afraid. This picture 大家都瞄着你呢。然后换3就有点没必要，我靠！哎，太大了呀！这电表他妈头刷烂了也刷不过呀！怎么刷得过呀？只有一个办法了，一个办法了。哎，可惜如果能多一滴血好了。哎，也是海盗，这家什么海盗？这家可能是个电工。啊，这家可能是那个大刀，我这个够大倒是不赢。去吧，从这些人选里挑一位，用一个随从换一杯助力。好后牙相接，还有穿心带劲。好吧，我屁股够大就他就跳不动啊，1000多血都这么跳。我感觉吃了呀，他们这是我最危险的，我不能从那个吃了。座右铭：不选大的怎么能赢？买什么都一样。一般我不会。我也不喜欢这家伙。好呀，就咱养一养防战斧吧。
王，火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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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。哦，啥用呢？不知道有什么用啊？拿着嘛。那叫什么来着？要是我的话，我也选这个。现在需要的就是变色龙、野夫。OK。海潮会将你们冲刷殆尽。这就加个血。妈，这也能那什么吗？变色龙！这个。放变色龙。接起来的话，能不行？还能揍谁？啥可以走，然后这两张牌可以吃，留一下储蓄，双变色龙加图，变出来的加那加在我面前就是狗屎，那狗可以点我，然后融合怪给火上稍微加一点伤害，能不能来个盾啊？这是那家那家吗？哎，这家那家被干了，被曹操给干了，什么情况？有这么猛啊？大片走啊！大小搭配，战斗不累。你让我怎么走？如果能来个吃就好了。只能把这个挂了，然后甩大家。要不要圣盾的什么呀？这个肯定上。给他一个盾吧，要不要？这个不要。圣盾火车王如何？不过可以圣盾变色龙可以防架或者什么的，不如给变色龙也可以，那就给变色龙吧。变色龙，这样还能架谁啊？你也架起来了。然后保证一定能吃。哎，太伤了，变色龙，第二靠盾加2，这边一甩。这个气势，朋友。我想要弱攻的人。
不能说甲虫干嘛？跑车尾轮都有甲虫可以贴，嘿嘿，万一平了呢？等等，他不会是个跳操吧？哎，主要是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阵容啊。这不会是个跳操吧？他跳操就变狂战呗，人家跳操就变狂战。哎，我操，我的爹好大！我爹搞这么大干什么？他不会变不出来吧？我再来个吃。哎，等等，我不是把爹进化了呢？有没有必要？有。很重要。这个我要想一件事情。想要不要把爹给吃了？有没有什么？我的赢面最大。有没有必要把爹给吃了？从这些人选里挑一位。有点没必要。不选大的怎么能赢？座右铭不选大的怎么能赢？盾不盾呢？不重要。他如果是跳操的话，盾不盾不重要。现在问题是，他是不是跳操的问题？他是不是跳操？一个随从快一枚注意。生命值复制4个，那应该就是跳操，应该就是跳操，估计就是跳操，你道理是不对。这样吧，保持这个气势，朋友。投了吗？又投了吗？我也不喜欢这家伙，拿好你的钱。哼哼。